唐诗三百首，杂诗王维。君自故乡来，应知故乡事。来日绮窗前，寒梅著花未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你是从我家乡来的，那你该知道我家乡的事。你来的时候，我家那楼花的窗户前，那株寒梅是否已经开花了呢？再读一遍，杂诗王维。君自故乡来，应知故乡事。来日绮窗前，寒梅著花未。